铁锤，铁锤，铁锤，快回家！谁叫铁锤？啊，铁锤！你叫铁锤？铁锤哪位啊？铁锤不知道啊！我天，这是谁的小名呢？这是？好，跟大家认吧，我的小名，谢谢何老师，叫小和尚。你小名叫铁锤啊？这不是小名，我这是我就是第一个名字。我第一个名字叫王铁锤啊，王铁锤。对，这个名字用到什么时候？就是用到就是上户口本，然后那个挂名字的时候，之前一直写这个。为什么挂户口本上不叫王铁锤？就是我爷爷不同意，然后就改了叫王冕，就是勉励我忘掉之前的名字。你